讲，从出生到三岁这一千天，这一千天叫扎根教育啊。所以《弟子规》是父母要把它做出来给婴儿看啊，三岁以前他天天看的啊，凡是负面的啊，不善的，绝对不能让他看到，不能让他听到，不可以让他接触到，叫同盟养正呐。这一千天这个根扎下去的时候，中国古谚语有一句话说：“三岁看八十。”三岁扎的这个根，八十岁不会改变。这种教育多厉害 啊！我跟大家说了，现在这些寓言很多啊，古今的寓言，还有科学家提出的数据在判断啊，大家都关心这个灾难啊，到底是有还是没有？在佛法里面所讲的啊，任何这个寓言提出来都是不确定的，可能有也可能没有。佛法的回答绝不是模棱两可，它有道理，跟量子力学里头的道理是相同的。因为人的念头是刹那刹那在变的啊，预言家他那个时候所说的话是他那个时候所看的地球上居民的这个心态造成的一个什么样的环境啊，但是他要一个转变呢，转变就没有了啊，好像你走路一样啊，到了一个三岔路口，那一条路里头很不好走，有灾难啊，有豺狼虎豹，你走到这个地方突然想起来我从这边走，那不是马上就变掉了，这就不确定了啊。如果你还循着这条路走的，那可能就有灾难啊。这些灾难怎么形成的？自私自利、名闻利养、贪嗔痴慢、五欲六尘，搞这个东西啊。我们中国古人常讲的，做人不忠不孝不仁不义，那他就是走绝路，肯定灾难就发生。如果说看到眼前这灾难的时候，马上就回头了，啊，就觉悟的，我不能再做坏事坏事了，再不能有恶念头了。那个念头一转的时候，他就没有了。啊，所以很多预言说有很准确的，是现前了。还有很多讲的说没有了，它不是没有了，哎，它是你这个念头改的，所以那个祷告它有起作用，啊，在祷告的时候，它念头就是真的，它不是邪的，啊，所以它有能力的时候，把这个灾难让它终止不发生。但我们常讲了，它治标不治本。祷告时间很短了，祷告完了之后，恶念头又生了，所以那个境界它又现前了，就这么个道理啊。所以中国老祖宗厉害呀，真有智慧呀，教学是长时期的，是永续的，所以能够把这些灾难连根拔掉。啊，你看我们中国古时候的教学，你就晓得啊，中国人有智慧，有方法，有经验，有效果啊。中国人教底下一代，从什么时候教？是怀孕就教啊，就胎教啊，这外国人没有啊，他不懂这个道理啊。啊，所以《弟子规》不是叫小朋友念的。啊，《弟子规》怎样教呢？《弟子规》教婴儿的，
小孩一出生，他就会看，就会听，他已经在开始学习了。啊，现在西方人才知道。啊，他用什么知道？催眠法知道的，发现的。啊，让这一个人催眠，让他回去，回到婴儿的时代，回到母亲子宫里面，然后问他在子宫里面的话，他清清楚楚，他不迷惑。啊，父亲起心的这个母亲起心动念啊，一切早他都有感受。啊，所以这才证明啊，中国古人讲胎教有道理啊。那小孩一出生下来，在催眠时候问他生下来个样那个时候，哎，他都很清楚啊。啊，大人在他面前言谈举止一切动作，他都清楚，他就真的在学习了。你想，从出生到三岁这一千天，这一千天叫扎根教育。啊，所以《弟子规》是父母要把它做出来给婴儿看。啊，三岁以前他天天看呐，啊，凡是负面的、啊，不善的，绝对不能让他看到，不能让他听到，不可以让他接触到，叫同盟养正呐。这一千天这个根扎下去的时候。中国古谚语有一句话说，三岁看八十，三岁扎的这个根八十岁不会改变，这种教育多厉害。啊，所以中国古人真的他把大学里面的三纲八目啊，他真做到了，非常认真做。啊，格物致知，诚意正心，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那个平天下，平是公平，天下公平啊。太有道理了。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